经4500了。哇，什么玩意包？哎呦！哦！哇！我的天哪！我头皮都发麻，这也太漂亮了。这是一个跟着中国国家地理游中国的故事，从天府之国的烟火人间，到川西秘境的雪山圣殿，一路向西去赴一场与贡嘎雪山的约定。自驾的魅力从来不在终点，而在车轮滚动时那些不期而遇的风、云、山和心跳。现在落地成都双流机场，准备去取我们的这7天的座驾。来，这就是接下来7天我们的座驾。起始的里程现在是66643，看看这次自驾之后路程能有多远。在成都做最后出发前的准备，买了一些自驾途中的口粮、便携式氧气罐，还有预防高反的药。准备出发了，然后看攻略说出发当天吃这个就可以，然后试一下吧。这趟旅程的第一站是四姑娘山，正常从成都出发4个小时就能到，不料途中高速有车祸，被堵在了隧道里。出发第1天，这就赶上了高速路口封了，然后堵车，在隧道里面10公里要堵3个半小时。这个旅程注定是精彩的一个旅程啊！最后在隧道里堵了2个多小时，出了高速后走中国熊猫大道前往四姑娘山。高速堵了2个小时，然后出来到熊猫驿站来吃个饭。哎呀，今天的四姑娘山是去不成了。吃过下午饭后，继续沿着中国熊猫大道出发，海拔大概4000米的时候穿越了云海。因为海拔突然升高，小伙伴出现了轻微的高反症状。第1天到了高原地区，最好是什么都不要做，就在酒店睡觉休息，这样第2天就会好很多。8点半，这位仁兄就已经躺下了。今天路上开了7个小时，以至于把四姑娘山的门票退掉了。虽然有一点可惜吧，但是主要看的是贡嘎山，所以四姑娘山可以等到下一次再来。川西第2天，准备开始了。先导航去塔公草原，准备出发。走。早上从四姑娘山继续沿着中国熊猫大道向西出发。中国熊猫大道是一条以大熊猫文化为特色的景观大道，其核心路段全长约500公里，途经夹金山、卧龙熊猫基地、四姑娘山、丹巴、八美等标志性景点。买的零食全账包的。雅拉雪山，这次行程没有去雅拉雪山那块儿，就在雅拉雪山的这个观景台看一下它。雅拉雪山，藏语意为东方的白牦牛，是藏区4大神山之一，与贡嘎山遥遥相望。站在观景台，你不仅能远眺它圣洁雄伟的英姿，更能感受它神圣不可侵犯的气场。过了雅拉雪山观景台后，开一段就到了一个高山草甸，前一秒下面还在下雨，后一秒这里就晴空万里。现在又到了3900，哇，这上面好高啊，感觉云彩就在头顶上，真的好美。哇，这个云彩就像动漫里的那个云彩一样。到达塔公草原已经是晚上6点半，
我们就在外面拍了照片，没有进景区里面。虽然不进塔公草原啊，但是派用无人机飞一下，看看大概是什么样子的。昨天晚上下载了个软件，可以看到，贡嘎雪山哪天可以看到日照金山，应该是在13号，但是昨天晚上我看的是12号可以看到，今天早上起来呢，12号就看不到了，所以我们赌一下12和13号2天都去那边吧，分别去不同的垭口，看看能不能看到贡嘎雪山的日照金山。到新都桥后，找了一家藏家小馆。在这里吃了菌汤牦牛肉火锅，这大概就是旅行最踏实的注脚吧。这个蘑菇还不错，那个牦牛肉，我老想说牦牛肉，牦牛肉也很嫩，来尝一个，这还挺好吃的，酸酸的。青稞奶茶。旅程在这里暂歇，但故事还在继续。今天是准备从新都桥去贡嘎雪山的紫梅垭口，大概需要3个小时。然后今天的新都桥全镇停电，从早上停到晚上8点。幸好今天白天不在这块。从新都桥出发前往贡嘎山镇，要经过248国道和003乡道。在进入贡嘎山镇的时候，需要注意的是有交通管制时间。从这儿进入贡嘎山镇，然后这个有交通管制，交通管制是早上8点之前可以进，中午12点到2点可以进，下午6点之后可以进但是出来的时候呢没有交通管制，你出来只要在里到进去了，你出来随时都可以往外走。过了交通管制口，后面的路基本上都是炮弹坑路，底盘低的车需要注意一下。哎呦我操！经过了40多分钟的颠簸，终于到了民宿。来到了紫梅垭口下面的民宿，但是这片跟上午的新都桥一样，今天停电，手机没有信号，还没有下午，离线地图，还不知道怎么去紫梅垭口。然后呢，民宿的老板娘普通话不是很标准，就是沟通起来可能没那么顺畅。现在外面下着雨，环境还不错。带你参观一下这家民宿。我在贡嘎很想你。虽然停电啊，但是现在这个海拔表还是有用的，3772、3800米。哎呀，我们现在在这上面没有什么感觉，那估计到了紫梅垭口4000米，应该也没有什么感觉。民宿阿姨在那个屋子里面给我们做午饭，虽然说现在已经是3点半了。哟，哇！哦，是这样的啊，下午来了。好的，阿姨做的是自己家的牛肉，自己家的菜，很好吃。没有电，是用火烧的饭，给我们做了一锅京酱肉丝，这是自家种的菜，拌的料，很香。这是凉拌牛肉，也很好吃。吃晚饭，不下雨了。哎呦，在大山里听着水声、鸟叫，没有比这再更惬意的。这不是吃的啊。我们明天去紫梅垭口。你们紫梅垭口？紫梅垭口去了，你们不去了。你们紫梅垭口嘛，你们自己的车子你们拿去也得了嘛？自己开车上去。这些没啥海嘛，开摩托。开摩托。
9点多来电了，然后我们出来拍了点延时。民宿老板说我们今天运气特别好，满天的星星。为了拍延时，在这儿得拍1个多小时。今天起来晴空万里，天气特别好。哎，这个烧这草是干什么的呀？今天是做那个法会，哦然后他这个就是文熏、香薰嘛，哦，他们呢，然后每年都要做一次这个辟邪消灾，然哦，后也是引高财，各种各样的都有。好的。准备出发去姊妹垭口了，现在有点多云，感觉要像下雨。希望到那边能看到，哪怕等到晚上看日照金山也可以，多待一段时间。车轮碾过碎石路，沿着之字形盘山路不断向上攀爬。他画什么玩意儿？还有2个弯就到姊妹垭口了，已经4500了。还有最后一个弯。就在转过最后一道贴着山壁的急弯时，贡嘎雪山毫无预兆地撞进视野。妈呀！突然间好激动，我操！哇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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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哇！我的天哪！连绵的雪峰像被神斧劈开的银墙，那一瞬间呼吸都凝滞了。原来震撼2字是眼睛先替心说了真话。这太漂亮了！刚才车转弯上来那一下，看到真的太震撼了，哦，真的是头皮发麻。然后，哎呀，现在有点激动，然后有点缺氧。啊，现在是2点13，在这等到7点，在这等到7点，等5个小时，等日照金山。赌他今天晚上会有，一定会有的。从垭口停车处往更高处爬，那段1公里的路走了快50分钟，因为走几步就需要休息一会儿。准备上姊妹垭口的比较高的点去看一看。早上来好了，他们说上午没有云，能看到主峰，好像飘了点雪花，还没爬上去，感觉爬了能有40分钟了吧。唉，现在是3点52。然后在这等了将近快1个小时了吧，那边已经开始晴天了，一点慢慢的蔓延到主峰。今天晚上还有3个小时，一定能等到日照金山。经过了几个小时的等待，终于算是等到了日照金山，但是贡嘎山的主峰最高还是没有露出来，不知道等日落之后能不能出来。收拾好行李，启程再去一趟姊妹垭口，看一下完整的贡嘎雪山。
拍一下那个吃惊的那个尖叫。由于昨天的无知，并不知道那是主峰，没露出来，是的，白激动。马上就要看到了啊！准备还是有一点点激动的。2，迟早的，再来3、2，3、2、1。哦哇哦哦！我的天哪！有些山生来就在文字里发光。中国国家地理说，公嘎山是蜀山之王，是中国最美10大名山的第2把交椅。后面的行程去了雅江县、理塘，从理塘出发，走了半程的格聂南线，看到了日落时的格聂神山。下次有机会走完全程的格聂南线。这一路2/3的时间都在路上，堵过隧道，绕过炮弹坑，在海拔4000米等过高反过去，也在雨里追过云，在雪线等过光。自驾的魅力从来不在终点，而在车轮滚动时那些不期而遇的风、云、山和心跳。旅程又何尝不像人生？你永远不知道下一个隧道会堵多久，下一座山崖会不会有云。就像生活总藏着计划外的波折，只要踩紧油门往前，只要抬眼望着雪山的方向，那些等的、熬的、盼的，终会在某个转弯处变成铺满视野的震撼。所以不必急着抵达，路的尽头是山，山的尽头是更辽阔的远方，而我们已经在路上遇见了最好的风景。